真的要录这个？没有拍脸啊，拍嘴巴。你先舌部，这个我之后再告诉你。先来一个，不行，这我花，这是我花钱学的。哦，你的观念先，你不用教，你嘴巴没有，你观念先正确，我再教头。你观念先正确，下次等你。好，加快。换我。有啊，你用身体这样抖，我用身体在抖，作弊，跟你抖，对，弯腰一点再抖，这样肺会震得更大。你要自控横膈膜。哎，有，抖不想中风，抖大眼。心脏附近出力，吸一口气嘛。哦。我说可，快打着快。